哎，回来了，回来了，回来了！喊了好久，他们才回来。现在是越来越野了。之前只有一只不听话，现在两只都有点不听话了。都飞回来了，不知不觉养了18天了。他们的羽毛基本上长齐了，看他们的凤冠也基本上长好了。他俩长得很像。所以给他们做了个记号，要不然都认不出他俩了。来了，开饭了，来上手吃。嘿，真棒，真棒！来，先摸一下。刚才喊你怎么不回来呢？还是很乖的，这只小家伙。今天放他们出来玩了一下午，他们也没有乱飞，没有飞远，就在这个地方这里飞来飞去。他玩累了还会蹲在上面休息。来，到我手上来。哎，真棒，还是这只比较乖的，一喊他就过来了。哎，飞过来了。来来，别吃那么大口，搞得满嘴都是。来，还想虫子跑到你嘴里去是吧？他是不是在说，快到我嘴里来，快到我嘴里来。这小家伙，现在是越来越退步了，太懒了，就张着嘴巴想要虫子跑到嘴里面去。来，啊，啄呀，嘴巴他都懒得张了，太懒了。也不知道他们会洗澡了没有，这嘴巴这些地方吃饲料搞得有点脏，你看多乖，这只小家伙。小蜗牛跑过来了，你不回去孵蛋，你跑出来干嘛？给你两条虫子，虫子都不吃了，你现在越来越挑食了。怎么没有只进笼呢？吃饱了回笼子了。来，你也回去了，回去吧。